大众 DSG 7速湿式双离合的使用要点，建议先点赞收藏，看完再转发给所有 DQ381 变速箱的大众车主。我们先讲伤害变速箱的情况以及伤害程度和如何避免。第一，等红绿灯的时候先不要论是 D 档还是 N 档，首先我们一定要注意的是刹车要用力踩或者开启自动驻车功能。自动驻车功能就相当于你的刹车踩到位了。因为很多人在等红灯由于思想老旧，不太愿意相信自动驻车这等新功能，就轻踩着刹车，车子有时候会慢慢的往前蠕行，离合器就一直处于半联动的状态，离合器含着要放不放的感觉，车子就会抖动加大，离合器会磨损，相对于完全静止的半联动，伤害会大一些些。这是一个习惯问题一次两次三次可能没什么伤害，但是树怕长计，形成这种不好的习惯以后你长时间这样子伤害就大了，尽量减少半联动状态的一个时间。第二就是长时间塞车，注意是长时间，特别是长时间的塞车爬山，走3米停一下，30秒内再走3米的情况，档位长期在1档2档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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之间来回不断的切换，会超快的升高变速箱的温度。此时我们应该把它切换到手动挡，利用锁档功能固定一个档位，不让变速箱来回的跳。如果说你不会用手动挡，或者说比较懒，你可以选择 S 档我就比较懒，一直用 S 档，它会延迟换挡，能有效缓解过热的问题。第三就是市区驾驶的时候来回穿梭像个跳蚤一样，快速的加速中断和刹车快速的放开再急加油。DQ381 再优秀，它也是程序在控制比如说你3档踩油门的时候，它的感知是你要加快速度，它会帮你升4档，但是这个时候你却急踩刹车，它要先从准备好的4档放下来，然后再帮你准备2档，在极短的时间内完成操作，就会形成顿挫了。这个时候有帖子会问了，那我地板油行不行？首先说我们要分清楚急加速和地板油。我们的油门踏板踩下去以后这是一个急加速的过程，然后我们再用力踩一下，大家听这个声音这里还有一个档位这就是俗称的机选模式的开启。原地地板油是挺伤车的，轮胎一定会刨空，原地弹跳一会儿刨空了以后才会冲出去。咱们轮胎的磨损暂且不谈这种高频的轮胎弹跳对变速箱也是有一定几率的损伤的。也就是我们在加速的时候要线性你可以急加速，也可以急踩刹车，但是要线性不能一会儿急刹车一会儿急加速，一会儿急刹车一会儿急加速这个就很伤变速箱了，也会形成顿挫，变速箱也会学习你的驾驶习惯。第4个问题是最伤变速箱的这里要注意听了，这是所有 DSG 变速箱最伤车的情况，就是我们的车子D 档，也就是前进档在坡上或者说出很陡的那种地库收费处，这种情况大家应该肯定经常遇到第一个场景就是周末的商场收费处，大家排队上坡交费，正常的踩住刹车等待，突然前面的车子走了，加点油门，自动驻车解开，但是这个时候油门你加的不是很大，火候掌握的不好，因为你加大了油门，你怕撞到前面车了，这种动力不足以抵抗车辆重量以及坡度带来的地球引力，向后溜车就是必然的了。但是由于你又是新手，一下子慌了神，一大脚油门就给干下去了，车子开始向上爬坡了。这种情况大家闭着眼睛想一下车子是 D 档前进档，发动机和变速箱都是向前的设定，那车子又在往后退，车轮和变速箱的部分齿轮又在往后，那你一脚油门强拉车子上坡，离合器承受的摩擦力会成倍数的增加。如果是干式离合器的话，是有可能一脚就干废变速箱的离合器装置的。我们的湿式双离合不至于干废，但是伤害也是很大的，减少离合器片的使用寿命。正确的做法就是先刹车，先停住车，然后再根据现场的情况多踩油门。其实这就是我一直在讲的，拿到新车一定要自己多做训练，特别是这种上坡控制向后溜车，以及在各种坡度或者路面加油的时候解开电子手刹或者自动驻车，你能做到车身稳定和没有任何感觉，咱们需要踩多深的油门，要做到心里有数。先讲这么多，讲多了记不住咱们明天来讲讲大家最关心的颗粒捕捉器会不会堵的问题，欢迎大家关注，也欢迎大家去逛逛我的小车就在主页的上方。最初的愿景也很明确，10万粉，1粉1年，2次玻璃水，玻璃水也是爱，谢谢大家，我是明司机，也欢迎大家加入我的粉丝群，一起聊聊帕萨特。